好不好？很好，很好。行了，那我们有一个要求。还有要求呢？您说。您说。全场小都说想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还要你万寿无疆。行了。周边的小朋友。哦，你刚才那个，你看旁边那个已经把脸挡。谢谢啦。然后最后就是，希望你赶快来香港开演唱会。你不说，我就还不想说，真的在策划这件事了。行了，这次是你来来找我，下次我去你家乡找你，好不好？我很等你哦。好嘞，行了。